大家好，我是志明，我是狸猫。这集的影片又是那个阿玛出球的画面，就阿玛又掉到一个奇怪的地方。从以前到现在，大家都很喜欢让阿玛出球的影片，但是其实为什么每次都是阿玛出球呢？好像都跟体重有关，猫砂盆吧。就是之前那个猫砂盆因为是紫砂，然后很轻，然后阿玛一踩上去就会。会整个翻倒，像这次这个是跳进去的吗？他会自己跳进去啊，我都没有看到他有跳进去的画面。但是我们看到他的时候，都是他已经在里面在求救了，除非是有别的猫把他推下去，但是不可能。可是我知道为什么他会想要跳到那边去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会抢晚餐的饭，所以有时候我就会把晚餐的饭拿到门口那个鞋柜上面，因为他没办法从正面这样跳嘛，所以他一定要走那些猫楼梯，然后到那边。可是他跳进去，他为什么跳进去那边？我觉得他有时候可能是他以为别人做得到的，他也可以做得到。因为柚子进去就会马上又出来，因为柚子是出得来的。对，柚子是出得来，柚子是可以跳下去，可以跳上来。对，因为柚子自己常常这样子，但是阿玛不一样，阿玛进去之后他就出不来了，所以他就一直在那边叫。然后以前被纸箱背叛那只影片啊，其实他是掉下去很多次，非常多次，所以才会被我们拍到其中一次。他就是明知故犯，就是那个纸箱都会让他掉下去，他还是。喜欢往那上面跑。对，那其实我们能够拍到，其实我们当时有做一个手脚，那个纸箱啊，纸箱出来，就是以前阿玛的纸箱，就大概长这样子嘛。然后阿玛非常喜欢躺在上面，然后躺在上面的时候，因为它体重很重，所以中间这个地方就会裂开，然后它就会掉下去嘛。所以我们就会帮它那个越来越重还是怎样，所以它就越来越容易掉下去。然后有时候胶带啊都没办法封得住。我就想说来闹他一下，我就故意在他掉下去之后就没有把他们封起来。结果陷阱是他可能以为像往常一样，就是都封好了，他就跳上去了。然后我就在旁边拿那个相机等着，然后他就掉下来。所以阿玛是被陷害的，可是其实胶带要粘的很多很多才会封住啊。对，不然其实以他的体重还是没办法负荷。没办法，就是胖猫的宿命。对，那今天就让阿玛跟大家来做结尾。阿玛挑眉，哎，你没说大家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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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这是抖脸吧？只能抖脸。